注意看，這個女人是當朝相國的千金，大哥是全國首富，二哥是戰功赫赫的大將軍。可她現在卻被一個窮酸書生的家人當作下人一樣使喚羞辱，而這一切都源於她為了考驗真愛，隱瞞身份，假扮成了一個窮秀娘。故事開始，相國千金裴玉寧正準備前往自家名下的秀羅莊，為了能和心上人董思凡門當戶對的在一起，他不惜屈尊再次做一個小小的秀娘，因為他知道自己的家世太過顯赫，父親是當朝一品宰相，大哥裴澤富甲天下，二哥裴京兆手握兵權，三哥裴玄清是名滿天下的畫師，任何一個身份都足以讓出身貧寒的董思凡望而卻步。所以他決定等董思凡金榜題名，仕途坦蕩後再公開關係，屆時家人也不會過多阻攔。今天他更是親手縫制了一個安神香囊，準備送給即將回京受封的心上人。然而，當裴玉寧在秀羅莊勤懇工作時，一場羞辱正悄然降臨。他的心上人董思凡竟帶着母親、姐姐以及另一位官家小姐蘇雨晴來到了秀羅莊。這蘇雨晴的父親是吏部侍郎，在董家人眼中，這才是門當戶對的理想兒媳。一見到衣着樸素、正在錢活的裴玉寧，董思凡的母親和姐姐便立刻露出了鄙夷的神色。他們當着所有人的面嘲諷裴玉寧身份低賤，是個上不了台面的秀娘，根本配不上即將成為朝廷命官的董思凡。面對這突如其來的羞辱，裴玉寧的心如針扎，而那個口口聲聲說愛她的董思凡，卻只是懦弱地站在一旁，連一句維護的話都不敢大聲說。更過分的是，這家人還將裴玉寧當成了伺候他們的下人，頤指氣使地讓他端茶倒水、拿取布料。綠茶蘇雨晴更是在一旁煽風點火，字字句句都在彰顯自己高貴的身份。和裴玉寧的雲泥之別，董家人更是將蘇雨晴挑選的昂貴布料與裴玉寧親手縫制的金絲香囊對比，譏諷他的禮物是邊角料做的，根本不入流。儘管受盡委屈，但天真的裴玉寧以為，只要董思凡的心在他這裡，一切的忍耐都是值得的。很快，董思凡被外派到偏遠的松縣上任。臨行前，他再次對裴玉寧立下海誓山盟，承諾3年後回京，定會八抬大轎，鳳冠霞帔地將他娶進門。為了心上人的前程，裴玉寧動用自己的人脈，暗中為董思凡鋪路。他求父親將董思凡8年的任期縮短為3年，並為他謀得了回京後晉升5品朝風大夫的肥差。不僅如此，他還傾注心血，成立了京城最大的寧氏商行，準備在他回京時，將這潑天的富貴作為驚喜一併送上，讓他能有底氣上門提親。3年的光陰轉瞬即逝，與人日夜操勞，不僅將寧氏商行做得風生水起，還時常寄信關心遠方的愛人。可他的信卻石沉大海，一封回信也未曾收到。他天真的以為是情郎公務繁忙，卻不知一場驚天背叛正在等住他。終於，董思凡風光回京，在最豪華的金尊閣大擺接風宴。裴玉寧滿心歡喜，盛裝出席，以為自己3年的苦等終於要開花結果。可迎接他的卻是董家人的再次羞辱。他們嘲笑他還在做着嫁入董家的黃粱美夢，說如今的董思凡今非昔比，她一個卑賤的秀娘更是高攀不起。裴玉寧強忍住委屈，她堅信只要董思凡親口承認，一切流言蜚語都會不攻自破。宴會之上，董思凡意氣風發地站上高台，他感謝各位賓客的到來，並宣布自己即將晉升5品官員，更要成為寧氏商行的名譽大掌櫃。眾人紛紛吹捧，稱他為人中龍鳳。緊接着，董思凡話鋒一轉，說要宣布一件喜事。裴玉寧的心提到了嗓子眼，他以為那個承諾終於要兌現了。然而，下一秒，董思凡卻牽起了蘇雨晴的手，當眾宣布這才是他苦等3年的摯愛，是他要明媒正娶的妻子。他將當年對裴玉寧許下的諾言，一字不差地用在了另一個女人身上。這一刻，裴玉寧如遭雷擊，徹底心碎。他衝上前去質問董思凡，為何要如此背信棄義？沒想到，這個男人竟翻臉不認人，不僅嘲諷他是癩蛤蟆想吃天鵝肉，還顛倒黑白，說她只是個死纏爛打的窮秀娘，與自己有天壤之別，甚至要叫人把她亂棍打出。就在家丁的棍棒即將落下之際，金尊閣的大門被轟然推開，當朝宰相裴仁義帶着首富大公子裴澤、忠勇將軍裴京兆、天才畫師裴玄清一家人浩浩蕩蕩地走了進來。
全場瞬間死寂。董思凡和蘇雨晴更是嚇得面如土色，他們眼睜睜地看住裴家3位公子衝到那個卑賤秀娘身邊，一口一個小妹叫得無比親切。董思凡這才明白，自己親手拋棄的究竟是怎樣一座潑天的富貴。原來他引以為傲的官職、縮短的任期、明示商行的合作，全都是裴玉寧在背後為他鋪的路。他親手撕碎的那些房契地契，正是裴玉寧為他準備的萬貫家財。真相大白，董思凡腸子都悔青了，他跪在地上苦苦哀求裴玉寧原諒。但此刻的裴玉寧已經心死，他冷漠地看住這個狼心狗肺的男人，一字一句地告訴他，他可以把他捧上天，就能讓他摔得粉身碎骨。裴家大哥當场宣布，旗下所有產業永不接待董家和蘇家的人。董思凡和蘇雨晴徹底淪為京城笑柄。然而，這兩個無恥之徒並未善罷甘休，他們竟寫了一封誣告信，想要狀告裴家以權謀私、富可敵國，意圖謀反，並將這封信送到了當朝太子手中。他們不知道的是，一個更大的反轉正在等住他們。原來，當朝太子趙雲洲早已對裴玉寧心生愛慕，他之前隱瞞身份，與裴玉寧在青龍寺相遇，被他的善良和才情深深吸引。在得知董思凡的陰謀後，他將計就計。公堂之上，董思凡和蘇雨晴振振有詞，控告裴家貪贓枉法。就在府尹要對裴玉寧用刑之際，太子殿下及時趕到，他當眾揭露了一個驚天秘密：所謂的裴家產業，其實大部分都是皇家資產，由裴家代為經營，所有利潤全部上繳國庫。裴家不僅無罪，反而是對國家有大功。與此同時，裴二哥也呈上了董思凡在松縣任職期間貪贓枉法、魚肉百姓的鐵證。小丑竟是董思凡自己。最終，這個忘恩負義的男人和他的幫兇蘇雨晴，因誣告朝廷重臣、貪腐等罪名被雙雙打入大牢。在被押走時，窮途末路的董思凡竟抽出匕首，瘋狂地撲向裴玉寧。眼看尖刀就要刺中女人，太子一把將他推開，自己卻迎上了鋒利的刀刃。太子能否活下來？這對有情人的未來又將何去何從？